看看，扫地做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哎呦！真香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见娘们儿可不像好人呐！看什么呢？扫地做。
这你别笑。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吧。哎呀！哎呦我的妈呀！这你别笑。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吧。哎呀，归老学了。哎呦呦呦呦呦呦呦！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哦，啊，味道好极了。这是高手！哇，这是高手，这是高手！这太厉害了，哇，这个真厉害，这个好快啊！这太厉害了，这。看什么看？想自己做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咦！
虽然我从未向你坦白，多年以来默默对你深切的关怀，为什么你还不能明白？不愿放弃你的爱。啥情况？这你别笑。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吧。哎。哎呀！啊！有人。看什么看？想自己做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哎呀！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好吃的吧？这你别笑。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吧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
溜了。啊！哎，还有你慢点吃啊！太好喝了！哎呀，今天穿的那么立正，洗个菜都那么帅，都快把我给迷住了。别吃别的哈，做饭呢。咱吃啥呀？今天给你做个茄子吃。那茄子啥吃头啊？咦，在咱山东，秋天不就是吃茄子土豆吗？那你准备咋做啊？今天给你做一个糖醋茄子，你就等着吧。哎呀，好嘞！做糖醋茄子啊，咱们优选这种圆茄子。这种圆茄子啊，它水分少，肉质紧实，做出来好吃。咱把茄子皮啊给它削干净，这个茄子真嫩，你看。这个茄子啊，咱给它切成滚刀块。切完的茄子啊，咱用水给它泡上，防止它氧化。趁泡茄子的功夫啊，咱们给它调料汁儿，加入大半勺的生抽，大半勺的陈醋，再来点蚝油，一点点盐，给它入个味儿。加入1大勺的番茄酱，不要用番茄沙司哈，我用的是番茄酱。1大勺的玉米淀粉，半勺的白糖，半碗清水。这个汁儿啊，你要调好了，你做糖醋鱼啊、糖醋排骨啊、糖醋里脊啊、糖醋茄子都可以。我这是2个茄子的量啊。咱把茄子啊控干水分，给它加入玉米淀粉，咱们盖上盖子，给它摇一下。摇完以后啊，咱们第2次给它加入玉米淀粉。再给它摇，这样咱给它重复个3到4次。茄子呀，刮糊给它刮厚一点，这样炸出来的茄子它才不油。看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如果中途啊感觉茄子干，咱可以给它喷点水再刮糊。接着咱们锅中烧油，油温到什么程度呢？咱把筷子放进去，它立马翻花，说明这个油温就可以了。这时候啊，咱们下入茄子。茄子下锅以后啊，千万不要着急翻动，让它定型1分钟。定型以后啊，咱给它打散。油温一定要高哈，炸茄子温度一定不能低了。茄子啊，不要炸太过了，咱们炸到这个边缘啊，微微发黄就可以了。茄子炸好了哈，接着咱们准备点蒜和葱，开灯，锅里的油，咱放葱和蒜末爆香，给它炒香。接着咱把调好的料汁倒进去，哎，给它烧开。咱们一定要给它搅着点哈，不然它边上糊了，中间没开。冒泡以后啊，咱们给它来上少半勺的油，哎，给它爆一下。接着咱们把炸好的茄子放进去，哎，给它翻炒，再撒入小葱花，再给它来点白芝麻，来出锅了。哎，糖醋茄子做好了，盛碗米饭喊媳妇吃饭。绝了，真好吃啊！是不是啊？酸酸甜甜的，多吃点，太棒了，香。还有，你慢点吃，还吃着一个拿着一个。我也叫林内的，真香。亮亮，今天早上吃啥？孩子们不都开学了吗？今天早上做一道既简单又有营养的早餐。土豆丝鸡蛋饼，你可好长时间没做过了，是不是啊？今天就给你做好叫你。好嘞。做土豆丝鸡蛋饼啊，咱们优选这种黄土豆，它的营养价值更高，口感更好。咱需要的配菜啊很简单，就需要2个土豆、1根胡萝卜、几个鸡蛋，还有点小葱就可以了。土豆啊给它擦成丝儿，胡萝卜给它擦成丝儿，土豆丝啊咱千万不要洗，咱们保留它里边的淀粉，再加入小葱花。咱们再打入2颗鸡蛋。加入1勺的盐，咱们煎的东西和炸的东西啊，盐一定要少放。少量的白胡椒，来上1勺十三香，咱给它抓拌均匀，少量多次的给它加入面粉。这个面粉啊没有定量，你喜欢吃酥一点、脆一点的，你就少放点面粉；你喜欢软一点，你就多放点面粉。哎，差不多这样就行了。咱拌好以后啊，锅里喷点油，家里有平底锅的你用平底锅，有电饼铛用电饼铛都可以。咱锅烧热以后啊，把土豆丝放进去，用筷子啊，咱给它扒拉出一个圆，然后咱们给它打入1颗鸡蛋，咱们呀再给它少喷点油，
给它盖上盖焖一下。咱煎完一面以后啊，咱给它用铲子啊给它翻另一面，继续给它煎。咱给它煎到两面金黄，焦焦脆脆的。来，出锅了，咱把这个饼啊给它切一下。土豆丝鸡蛋饼咱做好了，又有菜又有蛋，早起10分钟就能完成，喊媳妇吃饭。你还别说，这土豆丝烙饼还真挺香，是吧？好吃。多吃点。看不看？想自己做。啊，味道好极了！啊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这是高手，有人哇，这是高手，这是高手。好吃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我哎呀！看不看？想自己做。这是高手，哇，这是高手，这是高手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哎呦呦呦呦呦呦呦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
有人。准备好了吗？你别笑。作为专业的演员。看不看？想自己做。你别笑。作为专业的演员吧。鸡腿儿，哇！哎呦我的妈！你还真不让我吃啊？想自己做吗？哎，亮亮，我前2天听人家说呀，这个大拇指并排放在桌上的男人特别的帅气。是这样吗？那，哎呦，人家还说了，这上面放一个杯子，哎，里面的水还能不洒。哦，我没洒。厉害，人家还说了，这个嘴里边含一把勺子，上边再挂一个杯子，哎，这个杯子还能不掉。哎呦我的妈呀，你是又帅气又有责任又有担当，哎，你太有魅力了，哎呦，真香。真好吃呀！火了！这出来好吃吗？好吃！都给我吃呀！哎呀，那多不好意思，那我就不客气了啊！哎呀，不要客气，那我就快吃了啊！手艺真不错。